从英文绘画学习美式发音啊，这边用观光跟旅游片啊，这边是以这个为主啊。这个视频的几个目的啊，第一个就是学习比较美式的发音啊，第二就是顺便学点绘画啊，还有第三个是最重要的，就是我会讲很多啊，跟这个英文啊，用字啊、遣词啊，甚至包括文化的一些相关的我所知道的啊，先念一遍啊，然后回过头来再讲。I'm so happy that I finally get to see Angkor Wat. I'm sorry I don't live here. I'm taking the scenic route. If I miss this flight, I'll be furious. If the flight is late, it may miss our connecting flight. If we book for more than 3 nights, we get a cheaper rate.If you are bringing in more than $10,000 in cash, then you should declare it to a customs officer. If you are waiting to check in, please line up on the left side. If you book now, you can get a discounted rate. If you cancel the booking now, you cannot claim any refund.If you show your student ID, you will get a discount here. If you take the road for half a mile, you will come to a railroad crossing. Don't tell, it's just on the other side. Is anyone picking it up from the airport? Is breakfast included?Is it possible to have a shower in this airport? Is the lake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of here? Is the swimming pool heated? Is there a cell phone in your pocket? Is there a children's playroom at this hotel?Is there a food court at the airport? Is there a hair dryer in the room? Is there a map in your guidebook? Is there a toilet on the bus? Is there any entertainment? Is there a direct train?Is there the line for business class? Is this wallet made of real leather? Is this your bag? Is it your cell phone? Is it cheaper to get a day pass than to pay for each journey individually? Is it difficult to get around Los Angeles if you don't have a car?It is for the drinks you charge to your room. It is safer to take a traveler tax than cash. It is scheduled to arrive at 5 p.m. It is so quiet and peaceful here. It was a difficult hike to the top of the hill, but it was worth that for the view.It is a brand new airport, everything is state of the art. It's a budget airline, so don't expect luxury. It's a group tour, so the itinerary cannot be changed. It's a hop-on, hop-off tour. It's a package tour, so I didn't choose hotel.It's really easy to book your trip with this website. It's so good to finally go be home. 接着我们看看这个
它有很多学问在里面啊。这英文程度每个人不一样啊，这个意思啊啊，一般人都知道，可是有的人只是知道大概的意思啊，有的人知道精确的意思，有的人呢 不但知道意思啊，而且这个词啊怎么用的，甚至牵涉到文化东西啊，他都很清楚啊。所以每一个人啊，对这个英文句子啊，还有它字里行间呐、用法啊、解读啊，功力都不同啊。I'm so happy that we finally get to see Angkor Wat. So Angkor Wat 很难念了，也很难写啊，因为它不是英文嘛。就是东南有一个国家叫柬埔寨啊，以前叫高棉啊。它的景点世界有名嘛，世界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世界遗产嘛，叫吴哥窟啊。这吴哥窟就从 Angkor Wat 啊这样子翻过来的啊。我很高兴啊，我终于啊可以看到吴哥窟啊，当然一定要去才看得到啊。当然网络上不算，这边是啊，就是亲眼看到。Happy 就是很高兴啊。它的名词啊是 happiness 啊，我们常常把 happiness 当成幸福。其实 happy 跟 happiness 它只是快乐啊。那幸福啊啊，精确讲不是 happy 或 happiness 啊，而是另外一个词 bliss b l i s s。因为你快乐不一定幸福，快乐是一个短暂嘛啊，一个一时的一种感觉啊。bliss 就是一直有那种幸福的感觉啊。这就是英文功力不同，用词不同嘛。所以你如果记得 BLISS BLISS 啊，记得这个单字的话，有你觉得幸福啊，就用 BLISS 啊，你觉得我现在很快乐很高兴啊，用 HAPPY 啊。 I'm sorry I don't live here 啊，抱歉我不住在这里啊。什么时候用 啊比如说外国人跟你问路啊，然后哎，你刚好啊，比如说你从高雄啊到台湾啊到台北来玩啊，你台北你也不熟嘛，老外搞不懂嘛，看你台湾人嘛，啊，就问你啊，医院怎么走啊，警察局车站怎么走，怎么走啊？我说抱歉啊，抱歉啊，我也不住这里啊，虽然我是黄种人的脸孔，面孔，可是我不认识，我这边也不熟，我不住在这里嘛。I'm taking the scenic route， 啊，像风景啊，名词是 scenery， 那、啊、所以我们一定要有这个。家族单词的概念啊，就这个字啊，它可能是名词，跟它的动词要怎么讲啊，它的形容词要怎么讲，甚至副词怎么讲，再好转换嘛啊。所以风景的啊，风光的就可以用 scenic 啊，形容词啊。route 就是一条路啊，路径啊，路线啊，啊就是我正在走一条啊。那你说 taking 是采取嘛，或者拿嘛，哎，不要这样翻嘛，就是我正在啊走一条啊。风景路线啊 ，scenic route 啊，这个是念 route， 啊不是 o u 啊 ，o u 很多都念成 u 啊，啊不念成 o 啊，不是 route 啊，是 route。但是美国啊，这个很多地方啊，口音也不同啊，有的人就念成 route 啊，所以几乎没有人念成 route 啊，一般念啊都没有，很少人，没有人念到 route 啊，一般都念的 route。但有些少数的美国念 route， 所以这样都没有关系了啊，因为这个中国大陆又是口音不同嘛啊，所以有一个主流的口音啊，主流的发音，那有些地方它发音啊很奇怪，那没关系啊，反正习惯就好了。因为你说任何一个国家，你说那个国家的语言要每一个地区都发同样，那不可能啊。If I missed the flight, I would be furious. Miss 可以是错过啊。失去什么机会啊？啊，也可以，也可以是思念啊，也可以是不准啊 ，Mr. Target 没有射中目标，所以有若干的意思啊。所以很多字啊，要看上下文啊。你说老外这样不累吗？老外一点都不累啊？为什么？他母语嘛，他小时候很累啊，小时候不断被啊爸爸妈妈老师啊更正啊，到了他大概十来岁的时候，大概已经差不多没什么问题啊，所以他从小被更正啊。啊，所以他们天天用嘛，所以他转换很快，他也要转换了啊，可他已经习惯成自然嘛，中文也是这样子啊。这边是错过，而不是思念啊。这个飞行啊，当如果你要说思念飞行，那你后面要改啊。如果
我错过了这一班飞机啊，我会 furious 就非常生气啊。angry 所以英文讲 angry 的讲生气的单词很多啊。angry 就是一般的生气啊，所以英文单词有些字是一般性的，有些字是比较精确的啊。那 furious 就是愤怒啊，我们讲愤怒嘛啊。angry 我们讲生气嘛啊， furious 比较就愤怒嘛啊，当然愤怒会比 angry 更这个强烈一点啊。Every the flight is late, we may miss our connecting flight. 啊，如果啊这班飞机啊误点了，晚到了啊，飞机常常嘛天后的状况啊，有人迟到，机件的问题啊，有时候会拖班嘛，会 delay 啊，会延迟到嘛，这经常发生的事情嘛。啊，如果这样子真的发生，我们就会错失啊，啊这边也是错失啊，不是思念了、啊，错过我们的啊。啊，这个接班的飞机啊，啊，连接的飞机啊，原厂要转机嘛，啊，啊，衔接不上嘛，啊，但通常这个旅行社会负责啊，或者是航空公司会负责啊。啊，如果这一班做不到，就安排你做下一班嘛，啊，所以飞机有时候啊，一般是叫你两个小时以前去啊，但熟的人啊，经常出国说我神经病啊，两个小时，我前面那个40分钟，最多一个钟头就到。但是也不要紧张，你真的错失了也没有关系嘛，因为你的票不会作废嘛，坐下一班啊，你正常就坐下一班嘛，就多花点时间等嘛。啊，当你如果说我非要坐这一班飞机，我不能坐下，那你就早一点出发嘛。啊，但是啊，这个如果下一班还是排不上，再下一班嘛，这是一定等得到嘛。Ever book for more than 3 nights, we get a cheaper rate 啊，当然嘛，买的越多就是越便宜嘛。订房间也是一样嘛，如果我们订三个晚上啊，应该三天嘛，可是旅馆嘛一般都是晚上才住嘛，白天就游玩嘛，洽公嘛，所以白天当不在，所以有 nights。 book 当这边不是名词啊，不是书本的，是动词啊，预定啊，就是订啊。如果我们订啊超过三天晚上啊，当然一般来讲就是连三天也算啊，就三天跟三天以上，但我一般讲三天以上嘛，就是其实含三天嘛，我们就会啊，价钱会比较便宜啊。rate 本来是种速率啊，或速度啊，但现在也经常当作啊费率啊，就是多少钱的意思，就为一个比较便宜的价格。If you're bringing more than $10,000 in cash, then you should declare it to a customs officer.Bring in 就带进来嘛，啊，什么叫带进来？就是你入关嘛，啊，入关就带进来嘛，还从法国飞到德国嘛，对德国来讲就进入嘛，就带进来超过$10,000啊 ，dollars 就是美金啦，啊，别的币值你要特别去讲 ，RMB 啊，人民币啊 ，Canadian dollars 啊，台币啊，啊 ，Canadian dollars 啊，加拿大币啊，或者 yen 啊，就是英文啊，像。日本韩国就不用 dollars 啊，但有很多国家用 dollars 啊，但是没有特别讲就是美金啊 ，in cash 就是现金啊，为现金啊带进来啊，入关的时候超过$10,000啊，那就是那么，于是啊，后面可以加，这是连接词啊，后面还可以加动词啊 ，declare 本来是宣布啊，但是在飞机场啊入关的时候叫做啊申报。申报啊，所以一字多义嘛，这边申报的意思啊，就像海关啊 ，custom 本来是习俗嘛，习惯嘛，惯例嘛，啊，但这边是海关啊，海关的官员呐、啊，来跟他申报啊，不然的话没有申报被查出来要罚钱啊。If you're waiting to check in, please light up on the website。如果你在等啊，这个不管是饭店呐、啊，或机场啊，啊，就是办报到 check in 啊。要离开就 check out 嘛，啊，要办进入了登记的时候，不管是住房啊或入境啊，登记啊，请排队 line up。line 本来是一行一行啊，啊，但这边是动词啊，所以一字有多词性啊，啊，一般叫 line up 啊，就是排队啊，排在左边啊，可能右边是其他啊其他的情况排右边啊。If you book now, you can get a discounted rate 啊。如果你现在预定啊，你可以有一个折扣啊，折扣的费率啊，就是比较便宜啊。
这个 discount， 如果念名词就第一个音节 discount， 如果第二个音节 discount， 所以常常一个字啊可以当名词可以当动词用的时候，名词常常就第一个音节啊，重音第一个音节啊，如果动词啊就第二个音节，这样好区分嘛，因为阅读的时候没差嘛，阅读不需要念嘛，要讲话的时候啊 discount 人家一听就名词啊，第一个音节名词 discount 啊，一听第二个音节动词啊。If you cancel the booking now, you cannot claim any refund。啊，如果你想取消啊，取消那个这个你的预定啊，本来已经预定啊订房或者订飞机票，如果你想取消你的这个订房订票。你就不能了 claim 就是宣称了，也可以是要求啊，这边是要求的意思啊。refund 我们学一下啊，当美国一向常常都念第一个音节，本来是第二个音节 refund 的嘛，常常有前面一个 re 嘛，重复的意思嘛，都第二个音节。可是美国一向很多啊，坏习惯，稀里糊涂全部念第一个音节 refund， 像 defend 是防守嘛，可是美国的 defend 啊，都念第一个音节啊。这个就比较乱的套，可是很多都这样子，那也没办法，约定俗成嘛。refund 就是退款啊，退款啊，你就不能要求退款嘛。那 claim 除了是要求以外，也可以是什么呢？就是比较特殊啦，就是风灾啊、地震夺去多少人命啊，要夺去人命的意思，也可以是 claim 啊。还有是可以说你寄放啊，寄放衣服、寄放什么，有一个给你个号码牌，你去。拿号码牌把衣服啊这个领回来啊，也是 claim 啊，所以这意思蛮多，而且有至少两个词性。If you show your student ID, you will get a discount here 啊，这个当然应该念 discount 啊。如果你出示啊，秀示展现嘛，这边我们就放出示嘛，或者拿出来啊，所以拿出来你的学生的 ID 就是身份证明嘛，我们就叫学生证嘛。你就可以有一个啊，你就可以打折啊，学生嘛，老人嘛，啊，残障嘛，这些优待。If you take this road to half a mile, you will come to a railroad crossing. The hotel is just on the other side. 啊，如果你走这条路啊 ，take 的意思好多啊，也可以吃啊，也可以拿啊，也可以采取啊，也可以走路啊，好多意思啊。像英文有一个基本观念，就是越简单的字啊。或者越常用的，因为常用字都比较字母数少一点啊，它意思越多。啊，有时候你看这个字好长啊，啊，好难记啊，也很少用啊，那种字反而比较简单了，字是不好背了啊，所以它意思上就一个啊，所以越简单字越常用的字啊，意思越多，一字多义啊，啊，还有一字多词性，好几个词性啊，所以像介系词嘛，都短短的、啊，那这样子复杂的不得了啊。啊，如果你走这条路啊，你走半英里啊。因为英里嘛 ，mile 啊，公里叫 kilometer 啊，有人念成 kilometer 啊，英国就念 kilometer 啊，公里，美国人也有念 kilometer 啊，比较中西部啊，就念 kilometer， 所以英文啊，美国人跟英文的发音上差距很大，腔调也不一样啊，然后写字的时候，书写的时候啊，用的字啊，也会有时候差几个字母啊，那你就会啊，就会来到一个啊，铁路平交道啊。铁路嘛，啊 ，crossing 就是可以穿越嘛，叫铁路平交道，啊，这个饭店呢、啊、就在它的另外一边。Is anyone picking it up from the airport？ 啊 ，pick up 就是本来是拿起来的意思啊，啊，后来可以当采花了，采水果了，啊，后来越用越多，也可以是啊接人啊，去把人家接回来啊，这边是接人的意思啊，送往迎来接人啊。啊，有没有人从这个在这个机场啊接你啊？还是没有人接你，要自己啊回来啊 ？Is breakfast included？ 啊，比如说去订房间了 啊，一个房间多少钱？那你说，哎，早餐有没有附送早餐啊？啊，一般饭店都附送早餐嘛，但是午餐晚餐就不送嘛啊，也不一定小气了啊，因为一般人就是早餐嘛，刚起来你就在饭店吃比较方便，就不需要到外面吃嘛啊，刚起来嘛。啊，但中午晚上就算他送你也不一定吃嘛，因为你中午晚上可能在外面旅游嘛啊，在外面洽工嘛啊，这就附送早餐啊。
Is it possible to have a shower at this airport? 啊，在这个机场啊 ，air 是空中嘛，啊，飞机在空中嘛 ，port 就是一个本来是港口啊，所以这个像日本歌叫空港啊，明明机场嘛，啊，它也是港嘛，啊，也是也最早先有海港嘛，叫飞机嘛，啊，船一定先发明嘛，飞机是后来才发明嘛，啊，你可以说空港啊，日本空港就是机场嘛，就可以停泊的地方嘛。啊，有没有可能呢？我们在飞机，在这个机场啊，就是可以淋浴啊。有人就是啊，淋浴比较简单嘛，啊，有人就不行啊，就一定要有一个 bathtub 啊，要个泡澡啊。啊，机场可不可以淋浴啊？啊，一般是不行嘛。In the lake within walking distance of here 啊，就说啊，这个湖啊，我们要去看一个湖啊。是不是走路就可以到啊？还是太远了，一定要打的啊，或者打汽车啊？就从这里啊，所以这边 off 改成 from 也可以啊。Is a swimming pool heated 啊？这个游泳池嘛 ，pool 是水池嘛，游泳的水池嘛，啊，就叫游泳池嘛。那后来就连花式撞球台啊，撞球台也用那个啊，花式撞球用 pool 啊，就撞球台就。它是那个四边嘛，不是有那壳形翘起来的嘛，啊，就把这个翘起来当做岸边嘛，啊，把那个台布啊，就当做池子嘛，但没有水嘛，啊，加热啊，游泳池加热，你说游泳的时候没有加热啊，啊，它会有加热的啊，你搞不清楚，啊，什么叫游泳池加热？温水游泳池嘛，啊，就因为水下确实都冷的嘛，它有加热系统嘛，啊，还有放那个漂白水啊，一大堆啊。Is there a cell phone in your pocket 啊？就口袋啊，有没有手机啊？谁手机啊？啊，以前那个叫 cell phone， 因为它电池嘛 ，a cell 是电池啊。啊，它本来是细胞啊，啊，人体的里面的细胞，后来细胞很小嘛，也可以当小房间呐，啊，就尤其是指牢房监狱里面啊，小牢房只能住睡一两个人，不是大间的啊。然后又一转呐，啊，又变成了，电池。但是不是一般的我们这个遥控器啊什么的叫 battery， 这 cell 本来就是一般像来讲比较大一点，像手机啊啊，或者家电用品的啊大一点啊，蓄电能力强一点，不是蓄电啊，就是电力多一点啊。当然现在不用 cell phone 啊，因为这个现在就用 smartphone 啊，就智慧手机嘛，因为以前手机啊只能通话嘛，现在可以上网啦，啊。啊，聊天呐，啊，这个加 line 啊，一大堆的啊，所以这叫智慧型手机啊，或者都不管了，就讲手机就可以了。啊，这 pocket 口袋里面有没有智慧型，有没有啊手机？当前手机啊，就99%全部都智慧嘛，你用老式的啊，电话人很少。还有啊，现在有很多啊，尤其犯罪的人呐， 啊或者。它要简单一点，它就用一次性的手机啊，用过去丢啊，叫 burner，B-U-R-E-R 叫 burner。Is there a children's playroom at this hotel 啊？这个饭店里面有没有儿童游戏间啊？这叫复合字嘛，玩的房间嘛，就游戏间嘛。Is there a food court at the airport？ 这 court 本来是啊法庭、法院啊，也可以当人啊，当所有的法官。也可以当球场，网球场啊，也可以当动词啊，追求啊，或者是啊，下坡啊，就这个字很复杂啊。这边反正就是一个场所啊，也可以当一个场所。那这边场所的意思啊，你不能说食物的法庭吧？啊，食物的球场就解释不过去嘛。啊，就食物的场所啊，我一般讲美食区啊，比如说到。到这个飞机场啊，百货公司啊，啊，肚子饿了啊，对你不能一家嘛，一家就没得选嘛，是美食区啊，美食街啊，你翻美食街可以，美食区也可以啊，就是有很多店你可以去选嘛啊，所以这样美食区啊，这个啊，机场有没有美食区啊，或者就是有没有吃饭的区域啊？Is there a hair dryer in the room? 啊，还有头发嘛？但是 hair 也不一定头发嘛，啊，英文不好就只知道是头发嘛，它可以体毛嘛。
但体貌也是像巴黎的，身体 body hair 就更清楚啊。我说外观也不用 body 叫 hair 啊，这 hair 一般是指头发比较多嘛，啊，但也可以是体毛嘛，啊，就肚子啊，外观的胸毛很多嘛，啊，当然要进去胸毛就 breast hair 啊，比较清楚啊。我们这边是头发啊，头发啊，主要是弄干嘛，弄干的。一啊就是人啊，或东西都可以啊，有时候加 O 啊也可以啊，不一定，有时候是一啊，有时候 O 啊，一啊比较多嘛，就是弄干的东西嘛，啊，弄干的东西啊，总不会用人啊，用嘴巴去吹嘛，这个不像话嘛，也太累嘛，当然就是物品嘛，把头发弄干的就吹风机嘛，啊，就是房间有没有吹风机啊，啊，room 不一定是小房间啦，啊，有时候厅啊，啊，大厅也可以，这是一个独立的啊。一个独立的一个房间啊，比如说我们去啊，这个饭店里面什么宴会厅啊、白花厅啊、红花厅啊、什么厅啊，也可以有 room 啊，所以 room 有可以是小房间，也可以很大的，也可以超大的房间嘛啊，啊，像那个澳门的那个啊，那个威尼斯啊，威尼斯人赌场啊，哇，它有个大厅啊，啊，这它的那个厅也是可以用 room 啊，超大可以停一部啊，因为它这个。中间又没什么那个支柱啊，而 KT 一部77客机啊，敢那么大也是 room， 我们讲厅啊，这 room 可以是房啊、房间啊，也可以是厅啊，只要是一个独立封闭的空间都可以啊。当然要屋顶啊。Is there a map in your guidebook 啊 ？Guidebook 是复合字啊，引导你的书啊，就是导览嘛，啊，导览书嘛啊，啊，你的这个啊，这旅游简介啊啊，一般像一本书嘛啊。啊，导览书啊，有没有里面有没有这个地图啊？还是只有文字啊、照片啊？有没有地图啊 ？Is there a toilet and a bus 啊？所以英文里面讲厕所很多嘛，啊，那个 toilet 就是马桶嘛，他们马桶嘛，有马桶的房间当厕所嘛。啊，也可以 washroom 啊，比较文雅就 washroom 洗手间呐 啊，但洗手间不会光洗手嘛，这个啊你。没事跑去洗手也很奇怪嘛，这个上完厕所啊，啊大小号也洗手，你就 washroom 啊，甚至有些用江里啊，用墙里啊，也是这种字很多的，表示厕所了。就公车就是这个巴士啊，巴士不一定是公车啊，也可能是就是巴士嘛，因为有的你坐长途的，它也不是公车嘛啊，啊公车每一站都停嘛啊，长途的它不停嘛，到目的地才停嘛。所以 bus 看情况，有时候分成公车啊，有时候分成巴士嘛。啊，公车上面一般不会有厕所嘛，可长途巴士它要嘛，你不然随时要上大号，它停很累嘛。上面有厕所嘛，啊，但是不可能洗澡，就是上厕所啊。就这个巴士上面还有没有洗手间呢？Is there any entertainment 啊？比如说你问这个饭店里面啊有没有娱乐设施啊，打打桩球啊、健身房等等啊。所以为什么叫五星啊？四星、五星啊，比较高级的啊，一般的三星以下就睡个觉嘛，啊，顶多加个饭厅嘛，啊，大厅、柜台嘛，啊，房间嘛，啊，这个餐厅嘛，啊，顶多就这样子。那四五星以上啊，那就叫有什么？要有商店街嘛，要买东西嘛，你是要买衣服、买什么嘛，买土产嘛。啊，还有娱乐设施嘛，啊，大的有的要求游泳池嘛，啊，健身房嘛，甚至会议室啊，这些东西啊 ，it is a direct train， 啊 ，direct 就直接的，这 direct 本来是引导啊或者指导啊的意思啊，动词啊，当然也可以当形容词啊，甚至也可以当副词啊，但是很讨厌，因为常常有时候一个词可以当副词，可它另外也有 ly 啊，这就很讨厌了，啊，这边当形容词是指导。动词有指导、引导啊、指挥啊，像交响乐是 director 啊，所以英文里面 director 啊，包括好多的身份的嘛，就这是指导词、形容词啦。It is a line for business class， 啊 ，line 就是一行一行嘛，也可以当线啊、线条也可以嘛，啊，所以这种英文越简单呢，啊，越常用的字啊，意思越多啊，有的时候词性也好记。那这边常常也当作排队啊，排队的队伍像一行一行嘛啊，像一直线一样嘛啊，排队不会歪曲扭巴嘛，一般比较偏直线嘛。就这个排队路线呢 啊，是不是啊 ？Business class 是不是啊？商务舱啊？
因为大家都知道嘛，飞机的座位嘛，最便宜的啊，经济舱嘛，再高一点商务舱嘛，啊，最顶级的是那个头等舱嘛，但尤其头等舱啊，贵好几倍啊，比经济舱贵好几倍啊，啊，但有钱人没差了，好像有的大的飞机啊，头等舱好复杂，可以在上面睡觉，甚至一个小房间一样的。It is wallet made of real leather. Leather 什么意思啊？皮革，就是这个钱包包啊，啊，是不是用真的皮革来做啊？因为皮革有假的嘛，合成皮革嘛，所以加个 real， 是不是真皮做的啊 ？It is your bag， 啊，这个皮包是不是你的？像皮包有单复数嘛，可是 baggage 啊，行李啊，就是基本上没有单复数啊，可是不可数名词啊，又常常加。S 啊，有 S 啊，就什么情况？因为它不可数名词嘛，啊，因为通常当一个观念嘛，一个概念嘛，或者一个集合的东西啊。可它如果你硬要把它当啊，各式各样的，就可以加 S 啊。这很多人不知道。It is your cell phone 啊，这是不是你的啊手机啊 ？Cell phone 也可以写在一起啊，也可以分开啊，但是不能加横杠啊。Is it cheaper to get a day pass？Then they pay for each journey individually. 啊，意思就是说啊，我一天那行程啊，我就付一次钱啊，就一直吃到饱。啊，那有时候你不肯啊，然后反而吃亏啊，就是啊，这个每一个都要付钱啊，就是游览区嘛，有时候哎比较贵一点啊，就套票嘛啊，你买一个贵一点套票，什么都玩都不要再付钱啊。有的时候我不要，有的我不玩啊，那你就不要啊。但是你做什么东西叫个别付啊。有时候你省钱，有时候更贵啊，就你游行大发啊，就每个都很多都做啊，就更贵啊，就这比较便宜啊，就是你买一天的套票啊，就 pass 就是可以通过嘛，啊，就是你可以去玩不用付钱嘛，因为你是付了一次性的钱嘛，啊，会比较便宜啊，比起你每一个啊游玩的地方 individual 就个别要付钱啊，当然便宜一点。Is it difficult to get around Los Angeles if you don't have a car? 啊，我们看到这 if 啊，或者时间副词 when、where 啊，或者 today 这些，中文就要翻拿到前面来翻译。如果你没有汽车啊的话啊，就是你要这个洛杉矶啊，美国加州洛杉矶啊，要走透透啊，到处逛啊，就比较困难啊，因为大公司或捷运啊，就比较麻烦一点。那 car 是一个很不精确的这个名词啊，就是一般四轮的车子啊，像海关进口汽车轿车嘛，我们轿车不会用 car， 用 sedan 啊 ，sedan 本来是轿子的意思，但是后来没有用轿子嘛，就轿车嘛，都有个轿字嘛，啊，吉普车就 jeep 啊，大型列车 limousine 啊，那卡这个卡车嘛，所以这 car 是非常不精确啊，所以英文程度好像就讲 truck， 讲 jeep 啊。啊，讲这个 sedan 啊，轿车啊，还有什么掀背式啦、跑车啦，一大堆啊 ，sport 啊，这个 sports car 啊。It fill the drinks you charge to your room 啊，我们一般呢 啊这个你到饭店里面啊，你说这个叫个饮料啊，啊，健身房有的要付费啊，你每个都付费啊，身上不一定带着那么多这个现金啊，啊，所以这个比较高级一点嘛，就说啊，因为你出去总要带个房卡嘛。一个卡片嘛，或者钥匙给他看一下，上面钥匙有房间号码，就是你要另外用什么花点小钱的话，就是啊，你不用掏现金了，啊，就他帮你登记一下，他这样的房号啊，他结账时候放上去。就你要喝点饮料没关系啊，你不用付钱啊，记账记在你的房间号码上面啊，但你不能随便讲号码嘛，因为到底骗人嘛啊，所以你要把的房卡或钥匙给他看一下，表示啊验你正身啊。Is it free to get into the palace garden? Free 本来是很自由的嘛，可是英文常当作免费的嘛，就是你要逛这个啊，这个皇宫啊，花园是免费的。Is it safer to take travel checks than cash? 啊，就现在旅行支票啊，旅行支票是 travel check， 现在很少用啊，因为用信用卡嘛啊。以前呢有旅行支票说啊，比带现金好，因为现金丢了就丢了嘛。你没办法挂失嘛，谁捡到就谁的嘛，除非有人好心人捡到啊，拿得回来。但是啊，旅行支票可以挂失嘛？啊，像这两个 L travelers 啊，是英式发音啊，不是英式发音啊，英式的拼字拼写啊。
美国就是只有一个 L。It is scheduled to arrive at 5 p.m. 啊，就是这是我们预定啊 ，schedule 是计划嘛啊，这边英文常加 ed 啊，加 ing 啊，啊就不是动词啊，转化成形容词。这是按照我们计划上的啊，我们要下午点，所以上午啊，中午十二点以前就上午嘛，是 a.m. 啊，过了午后呢叫 p.m. 啊，就下午到晚上啊。那 p.m. 后面啊到一个点啊 ，period 啊。啊，当然如果它在最后面，你不用再点一个句点，就一个点就可以了。It is so quiet and peaceful here 啊，这很简单啊，这里安静嘛，祥和嘛。It was a difficult hike to the top of the hill, but it was worth that for the view 啊，就是爬到这个山峰啊、山顶啊，这个 hike 就是健行嘛，啊、走路嘛，哦，这很累啊，要上坡嘛，啊，但是它的风景啊，很值回票价。啊，这风景漂亮，不虚此行啊。那有时候人家问说山呢、啊，有时候 hill 是 mountain 啊，比较高的山呢、啊，比如说啊，800-1000公尺以上比较高的山呢、啊，叫 mountain 啊，比较700公尺啊，矮一点应该叫丘陵啊，就叫 hill 啊，小山叫 hill， 大山叫 mountain。那说山脉啊，不止一座山啊，好很多座山啊，山脉就是 mountain range 啊 ，mountain 空一个在 range。Range 就是一排一排连起来的意思啊。当然 ，Range 这个字也是好复杂。It's a brand new airport. Everything is state of the art 啊，学这个单词啊。这是一个 brand new， 就是崭新的啊。New 只是新啊，就 brand new 就是非常新啊。啊，比如说啊，这个机场，比如说啊，3-5年之内也算新机场嘛啊。但 brand new 就是刚刚落成啊，才刚落成2个月啊，甚至刚落成几个礼拜啊，就崭新的啊。所以加 brand new 就比 new 更新了、啊、每一个东西啊就每一个设备啊都是 state art 啊，所以有些这种字啊字面上看不出意思，就 state 是一种状况，就是州啊，一个当国家啊，艺术的就完全看不懂，就是 advanced 就是很先进的啊，最尖端的啊，也新的嘛，里面电子设备什么都最新的啊， state art 就最新颖啊，最先进的啊，这边当形容词用。It's a budget airline, so don't expect luxury. Budget 本来是名词啊，是预算啊，也可以当动词啊，争取预算啊，或者打折啊。预算嘛，就是、啊、量入为出嘛，要精简嘛。啊，就也就是说，我们讲廉价航空嘛、啊，啊，你不能说打折航空啊，预算航空听不懂，因为它便宜嘛，啊，所以叫廉价航空嘛。啊，甚至没有提供餐点啊，你要点餐要另外付钱啊，啊，就一切都从简了，但是。飞机票便宜嘛，所以你不要期望 luxury 啊，这边名词啊就是奢侈奢华啊。It is a group tour, so the itinerary cannot be changed 啊。我们说团体旅游嘛，一个团体嘛，所以这个 itinerary 就是行程呢、啊，路线嘛，所以行程不能更改啊。因为团体嘛，你说自由行啊，或者自己出去了、啊、就没关系。It's a hop on hop off tour 啊，这个字面上看不出来意思啊。hop on hop 就跳，本来是这个小鸟啦、昆虫跳来跳去啊，后来变小孩子跳来跳去啊，后来变大人也可以啊。hop 就跳，跳跃，跳上去啊 ，off 就离开啊，他不用 hop on hop down， 他用 off 啊，这也很奇怪啊，就跳上，但 off 应该是跳离开的意思啊。反正我就还是反正跳上到跳下啊，啊跳上跳下的旅程什么意思啊？啊，这是看不懂啊。啊，在西方国家，就是有时候他那个有市区的观光的那个巴士啊，甚至有的是啊这个没有屋顶没有车顶啊，就直接在上面你可以看清楚啊，但下雨天就比较麻烦了。就那种巴士啊，啊就是。它有一个路线嘛，可是你可以啊，随时啊，比如说啊，按铃啊，或者啊，司机啊，没到一站就问有没有下车，就是说你可以随时上去啊，跟他招个手啊，或他有站啊，就算没站，你跟他招个手也可以啊，就随时上啊，到哪里你想哦，这白金汉宫啊，这个是百老节的百老汇的啊，什么妓院啊，随想下来啊，按个铃啊，或者怎么样啊。就是随时上车啊，随时下车的公车旅游这个意思。It's a package tour, so I didn't change hotel.
这套装行程呢 package 就是行李嘛，就全部打包，那这个套装行就全部包在一起的意思啊。我们说投票包括表决嘛，也是这样啊，就是这个套装行程嘛啊，所以我们就不必选房间啊，选那个旅馆嘛，因为套装嘛全部都包括了嘛，包括吃啊，包括住啊，包括旅游，全部一套一套都弄好了。It's really easy to book your trip with a website 嘛 ，website 是复合字嘛 ，web 蜘蛛网嘛，啊有一个网嘛，就当做网络嘛，再就是一个地点嘛，一个地点嘛，就蜘蛛网的地点嘛，都听不懂嘛，网络的地点也听不懂，就是网站嘛，啊这个网站呢很可以让你很方便嘛，就可以预定的行程啊，所以现在很多这个旅游网站嘛 ，It's a good feeling at home 啊，终于回家了，玩到。前面几天出去啊，乐不思蜀，不想回家，玩了六七天啊，好累啊，归心似箭，就想回来啊，终于回家，太好了，这几家这里。